去溜达去，吃个晚饭。哇，这雨后的天真漂亮啊！现在已经是晚上的6点了，晴空万里的感觉，不错。过马路一定要走红绿灯，一定要走斑马线这边，否则抓到要罚款的喽。我是八波奔，他是奔波八，八波奔波八，两个快乐小妖怪，人见人爱美如花。我是奔波八，他是八波奔，八波奔波八，两个快乐小。哇，这路啊，我们只能走大路了。太漂亮了，我们今天吃个麦当劳饭吧，到饭点的。他没进去，他只是路过。终于进来了。这个？嗯。好过瘾哦！橙汁好好喝呀，喝不出来了。我们吃饱喝足了，看一下我们的账单吧。这边都是需要服务费，这边在外面吃东西都需要税前的，7%。7%。